马斯克宣布成立自己的政党美国党，挑战美国两党制。他刚与民主党分道扬镳，又与特朗普决裂，就做下了这个难度堪比送人类上火星的事儿。但他想改变的不只是美国，对他而言，真的拿下美国政权，肯定对他来说这个目标太小了。Hello， 大家好，我是陈倩。那这一期101 Weekly 视频，我们来聊聊马斯克宣布成立的美国党将如何改变美国政治格局。聊到后面会越来越开脑洞，非常有意思，大家要看完呢。首先，我们聊聊马斯克成立美国党的动机，其实呢也很简单直接，两边的政治纲领他都反对。对于民主党，他抨击所谓的觉醒文化和近几年愈加左倾的政治正确和言论审查，认为民主党对科技监管太强，阻碍创新，以及公开反对太激进的加税政策。而对于共和党，虽然在减税、市场自由上更接近马斯克的偏好，但是在很多关键议题上，共和党提倡的纲领距离马斯克的价值观还是差得很远。但最终在大选中出钱又出力的马斯克，还是和特朗普因为大而美法案的分歧而分道扬镳。而和两边都弄掰的情况下，自己亲自下场去创立一个政党，这也是非常符合马斯克一贯的风格了。我们的采访嘉宾就认为，让马斯克下定决心成立美国党的，并不是大而美法案对特斯拉能源补贴的影响，而真的是因为马斯克认为这个法案会伤害到美国的未来。这个我倾向于相信马斯克他不会仅仅是因为自己的这个利益受损，他更多的是因为对于未来他所相信的那个未来，他觉得那个未来受到了冲击。那虽然马斯克在 X 上面发帖说需要有人来代表美国的中间派，但是可能马斯克想要打造的美国党最终呢，代表的也不是他口中说的那些中间派，而是未来派。马斯克不代表中间，我们说的左边右边和中间都是指就现在而言，而马斯克他的眼光完全是朝向未来的，只不过他虽然眼光朝向未来，但他身体还在现在呀，他的身体不得不跟现在的左和右这两边来撕扯。那不管马斯克仅仅是因为能源补贴，还是他确实有着更大的信仰，就是觉得债务问题会在未来压垮美国，那么现状呢，就是他因为这个法案和特朗普反目了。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聊聊美国党成功的机会有多大呢？在美国过去几十年，民主党和共和党形成的两党制格局非常难打破。那这里有3个原因。那第一呢，就是美国的选举制度。美国大部分州选举采用的是单一选区最多票当选的制度，也就是所谓的赢者通吃 winner takes all。比如说在有54张选举人票的加州，随便举例民主党得票 50.1%， 共和党得票 49.9%。那么在总统选举层面上，民主党总统候选人就获得加州的全部54张选举人票，共和党清零，更别说第三党了，根本不会有机会。类似的，参议院有100个席位，每个州2个席位，任期6年，每2年改选大约1/3的席位，选举时也采取赢者通吃，就算共和党得票 49.9%， 相对应的再改席位也会全部归给民主党。而众议院稍微会有些不同，一共有435个席位，其中加州根据人口划分有52个席位，每个席位是州内的一个具体选区，这个选区参选党各自选出1名代表，得票最多者胜出，所以就算在民主党这样的铁票仓的加州，也有可能会出现共和党和第三党的众议院席位。所以呢，只要游戏规则还是赢者通吃，那么第三党在总统和参议院的选举就会非常的艰难。这也就是说，马斯克的美国党目标呢，不再成为执政党，而是呢尽可能的去拿下几个席位。当民主党和共和党在票数很相近的时候僵持博弈马斯克这个时候就可以跳出来，以小博大的去改变一些法案的命运。那么这个时候它的重要性就凸显出来了。目前他自己也是一个比较有限的目标，就是说想要在参院拿下2-3个席位，众院拿下8到10个席位。就拿大而美法案举例，5月22号在美国众议院通过时，表决结果为215票赞成和214票反对。之后7月1号法案的修订版在参议院投票的时候，支持是51票，反对是50票，获得通过。注意这里其实是两党打平了，各50票，由副总统 Vance 作为参议院议长投下决定性的一票。2天之后7月3号，众议院又以218票支持、214票反对的结果通过了参议院的修订版法案。
所以大家可以看出来啊，在这么具有争议性的法案面前，民主党和共和党在国会中的势力是非常相当的，一票就能改变整个事件的走向。所以你想想，如果马斯克的美国党在国会无论是众议院还是参议院当中有席位，那马斯克的话语权其实可以是相当大的，可以起到关键的分票仓的作用。在众议院层面，东西海岸它的机会更大，但是这里有一个矛盾点所在，就是马斯克实际上就目前来看，他有可能分的票应该是分共和党的票，但东西海岸是民主党的票仓，所以这就得进入到更加的政治精算了。他在这种民主党的票仓里面去找哪几个小的选区，就是可能有某几个小的选区是共和党的嘛，那么我把那几个小的选区给撬下来，这个得做非常的政治精算了。我们说两党制的格局难以打破，有3个原因哈。那么以上的选举制度是第一个原因，那么第二个原因就是选民心理。因为大家都知道第3党候选人机会非常的渺茫，但是又怕浪费选票，所以呢不得不从 the bad and the worst， 就是讨厌的一方和更讨厌的一方当中去做选择。那么这里有一个专有名词叫做 spoiler effect， 翻译过来叫做搅局者效应。那比如说你讨厌民主党，但是你更讨厌共和党，于是呢你就会想说，我要是投给了第3党，岂不是就帮了共和党？所以呢也能够咬一咬牙投给民主党。那么第3个原因是资源不平等。美国大选是一件非常耗时、耗力、耗钱的事儿。民主、共和两党在全国上下有着几十年的根基和脉络，捐款拉票网络非常的成熟，而第3党缺乏筹款渠道，拿不到媒体曝光，也没有基层的动员力。但是呢，有人就认为，现在时代变了，马斯克他本人就是世界首富，并且呢是一个超级大 IP， 也许他能够去扭转第3个因素呢？他们只是在大选的时候能够造成一定的声势，但是真正的形成这个还。不过马斯克跟他们不一样嘛，因为我们看到现在，就比如川普这次上台，他能够选上来，某种意义上这不是一个政党的操作，而是一个超级 IP 的操作。就是在社交媒体的时代，超级 IP 它的这种影响力，它所能够孕育的政治能量，有可能远远大于一个政治议题，大于某一个政党。而马斯克毫无疑问也是个超级 IP。所以我觉得他跟绿党啊、茶党啊什么跟他们比，那些都是某种政治议题，他没有超级 IP， 在社交媒体时代他们的机会是不一样的。所以马斯克的美国党如果真的建立，它到底能够造成多大的影响力，这一点我们也拭目以待了。那么在这个视频最后一部分我们来看一个脑洞。我们在和施展教授聊天的时候他提出了一个我之前没有想到的层面就是马斯克为什么非要去涉足政治，这也是很多人不解的。你旗下有这么多的公司你好好的去造车，你好好的去搞无人驾驶，去火星不好吗？非要去成立政党，树立那么多敌人干嘛呢？那么施展教授有一个观点，他说当 AI 快速发展之际人类社会会面临非常大的秩序的改变，那可能贫富差距会更加的拉大，这会使得如今本来就极端的势力和派系更加的极端，而届时呢就会需要有一个新的政治形态，而马斯克正在为这个未来做准备。政治当然会改变，现在不再 fit 未来了。而且岂止政治，我现在最近在思考这个问题，我们现在所熟悉所适应的一系列的社会逻辑、法律逻辑、伦理观念系统有可能都会发生改变。在封建社会的时候，当时人们的这种生产力比较低下，财富总量很小，然后你要还想能够建立起秩序的话，就必须得有极少数人积累极大比例的财富。而在这个状态之下，如何能够防止它出现极其可怕的这种阶级斗争呢？很简单，就是贵族的财产它不是仅仅服务于贵族的需求的，这个财产权上附着着一系列的义务，他手下的这些附庸，甚至他手下的农奴的生老病死，贵族得去管。如果你不管，你是没有资格作为贵族的，所有贵族都会看不起你的，觉得你不配。那么此时这个财产权跟我们今天所理解的就不一样。但是如果你财产权上面的这种各种责任关系、权利义务什么如此之复杂的话，它一定会抑制你的交易效率。所以在大革命之后，经历了这种法国民法典的设立等等，它最终把这个财产权变得比较干净利落，交易效率可以大幅提升。那么就不会再有此前那些问题了。那为什么到了这会儿这种财产权就能够立得住了？因为法国大革命的同时，
也正在发生英国的工业革命，非常多财富就冒出来。于是在这种情况下，你掌权者不需要占有那么大比例的财富，你才能够维持公共秩序了。你用相对小得多的比例财富，也因为总量变大了嘛，那么你比例变小，你的掌握量仍然足以支撑公共秩序。可是到了未来，因为 AI 出现之后，反正今天这种工作形态肯定没有了，未来会演化出新的工作形态，但那个工作形态是什么，现在咱们还没有办法想象啊。以及就算有了那种工作形态，但是你在那里面，你跟 Sam Altman 你是完全没有办法比的。你跟他的财富的差距有可能远远大于当下你跟比尔盖茨的财富差距，可能会远远大于这个。而且到了那会儿，财富的集中度会比今天大得多得多得多。那你从这种财富的集中度的这个角度来类比的话，就有点类似又回到了中世纪的那种状态了。一旦到了那个状态，那就有可能引发这种两个阶层前所未有的一种阶级对立嘛。而这种阶级对立是有可能把社会给彻底的撕裂掉，那比今天撕裂还要更加可怕。可是我们回看历史，中世纪的时候是怎么应对这个问题的？很简单，上位者你的财产权上面附着着一系列别的责任，那么未来很可能会再次回到这个状况。比如Sam Altman 或者这个老黄，他们超级有钱，但是他们的财产权上面，当然我只是用他们俩做类比啊，不是说真的是这俩人，就是未来的那些在 AI 之上的上位者，他们手里掌握的超级的财富上面也对应的要有一系列的责任，就像中世纪的贵族他对于自己的附庸要承担一系列责任一样。而这一系列责任它可能的呈现形态就是 UBI。 我不认为 UBI 应该是由国家来发放的，就是应该由这些 Tycoon 来发放的。而且这些 Tycoon 它就是通过数字币的方式来发放 UBI，然后在未来 AI 的时代，有可能多一半的经济活动都是在链上完成的。那么在以数字币来发放 UBI， 天然的就是这里面的交易媒介、支付媒介等等，这个逻辑就能够走得下去。然后一旦到了那一步，又会出现一个很重要的演化，我称之为全方位的再中世纪化。那么在未来，随着 AI、区块链什么等等一系列这些新技术的大规模的展开，各个国家就像当年的领主，然后所有的这些大模型啊，这些网络啊，这个一系列的主要的这个区块链啊，它会成为全球性的基础设施，它就形成那样的一个超越于领主之外的一个新的经济空间。到了那一步，政治跟经济空间彻彻底底完完全全的相互分离，成为两个平行空间，它在这个意义上也会再度的中世纪化。那么到那会儿，就是对于一个一般的百姓而言，你肉身是在政治空间的，但是你的很多的资源啊，你很多的这个福利啊，却是来自于那个经济空间的。然后经济空间要欺负你的时候，你可以求助于政治空间来进行反制，而政治空间欺负你的时候，你又可以去求助经济空间进行反制，一种相互的再度的制衡状态是有可能出现的。实际上我们前面说到那些顶级的 Tycoon 他们未来要以 UBI 的方式来发放，因为现在奥特曼他提到说未来所有人都应该有基本算力，这就是类似的嘛。算力在未来那就是钱啊，这就相当于已经开始做，他们都在做这方面思考了。并且马斯克他宣布要成立美国党之后，很快就跟 Andrew Yang 之间有各种互动嘛。Andrew Yang 一直在谈 UBI 的这个问题，我觉得他们这些确实有往这个方向汇流的一个趋势。这一段是不是非常的脑洞大开？我当时听施展教授聊的时候觉得太难以想象了，但同时呢又觉得当 AI 大规模代替人类开展任务之际，那个时候的社会不知道是不是在我们有生之年啊，或者是马斯克的有生之年会演变成那样。但确实呢会面临非常不一样的社会形势、财富分配方式还有秩序，这非常像赛博朋克时代中的场景啊。那我相信马斯克对此是有非常深度的思考的，那也不排除目前的美国党是为了未来的未来党去做一些铺垫。你是否同意这个观点呢？那评论区留言告诉我们。好啦，那这就是这周的101 Weekly 10分钟轻松，每周解读3件你不能不知道的科技和商业热点话题。记得订阅我们，不要错过更新哦。那我们就下期节目再见啦，拜。